弘毅干得好好的，为什么要转业啊？哎呀，很难说，他有自己的想法，我劝了他好多次，不过他去意已定。他转业安置在哪个单位了？手续啊，正在办，具体安置到什么地方还不清楚，有点裸辞的意思。你是说弘毅还没有找到接收的单位就主动申请转业了？是的，他决心很大，也就是这几个月决定的，不过有可能到公安系统工作吧。几年前公安局就盯上他了，希望他转业后到公安局去工作，都被他婉言拒绝了。哎呀，其实呀，弘毅他是不愿意脱军装的。我能找他当面聊聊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不过这几天他一直在外面找工作，你最好呀找他家属聊聊。喂，长官，麻烦了，转业了。啊？弘毅转业了？哎，这是什么时候事儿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无论如何你要找他本人当面跟他聊聊啊。我刚从他们家出来，他太太说他已经去公安局上班了。不会这么快吧？他太太亲口跟我说的，说听说他要转业，公安局长第二天就跑到他们家来，第三天就派车把他接去上班了，现在是特警大队的大队长。不可能啊，不可能这么快啊。你是不知道啊，现在地方上挖人才的势头可猛了。我听他太太说，一年以后他们就可以搬进公安局分给他们的200平米的大房子，而且人家还答应把他太太也搬到澄海市来，给公务员待遇，这多诱人啊。哎，看来咱们的事儿不好办啊。哎，先别着急的，这样咱俩呀换换班，你回来负责抓大学生的招生，我去澄海去摸摸情况。行。